喂，哎，你好，我跟你讲一下，以后我们就不用再连进来。假如你有继续买这种墨水夹的话，以后你有需要破解，你就是把这一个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印表机的这个程式，你看这个不用删掉，但是你没开我们就也看不到。可是你想要分享的时候，你把这个2100的这一个按分享，我就可以看到你的印表机了啊。那打给我们1分钟，我们就。刚才有出现那种倒三角形，那个就是我在连线，然后我连线完了以后，我会留言给你说，你可以关机重开，然后放上墨水夹。那等它跑完大约1分钟以后，你就可以开始用。那你在换新夹的时候，记得4颗要同时换上去，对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墨水夹后面有一个黄色标签，记得要撕掉，因为有2、3个客户忘记撕。对，那个墨夹那新的那是空气标签，一定要撕掉，不然的话墨水。对，全新的墨水夹，你撕开的时候旁有一个黄色标签型。上面有写请揭开，那个就是要把它撕掉的，对，那个一定要撕掉啊，4个都撕掉，放上去，然后按开始，它就会开始导墨啊。灯号没有闪烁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开始印了。那你假如是说你已经先放进去里面，它抓不到的话，你就把它重新4颗拔起来，再重插回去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样就可以啊。你假如分享完以后不用，你就把它那个叉，这样我们就看不到你的东西啊。我现在离开，你可以开始用你的机器了。对 ，OK 啊，不会，好，拜拜。